到新闻大追击的节目现场，观众朋友，您如果跟嘉倩一样是六七年级生的话，相信你在国小国中的时候，女偶像是谁呢？我相信很多人第一个会浮现就是周慧敏或许若瑄。天哪，在20年前，我看周慧敏，我们来看一下这手板，不老明星哦，我们看到冻龄女星比一比，周慧敏20年前长这样，20年后我觉得根本都没变，还有许若瑄也真的超厉害的，真是年轻到现在还是很年轻啦，现在这个年纪其实也不大，不过跟同年纪的这一个一般的女性朋友来看哦，确实看起来还是年轻非常多。另外我们看到还有潘迎紫哦，哇，60几岁可以维持这样的样貌确实不太容易，还有陈美凤，永远最美丽的欧巴桑。另外还有看到就是刚刚这个票选第一名的张庭哦，我们看到这5位明星真的也都是哇，美得非常吓人，对不对？曹玉来看一下这一组，这些女明星的保养秘诀到底是什么呢？我跟你讲，我跟他们这几个哈，有好几个都贴身的，甚至于有去，比如说他们拍戏，我去到现场啊，像张庭呢，她在那个北京那个飞腾啊，哈，那个北京郊外，我就跟他们生活好多天。有一天啊，一大早6点多就下来啊，吃早点，哎。他已经在那个操场跑了好几圈了，运动完了，还在摇呼啦圈这样子。你想想看哦，他们那天要拍戏啊，要很多的体力，可是他一大早他就在运动，这是很好的习惯。那我觉得所有的女明星都要保持那个叫做身材，除了你少吃，对不对？你就是要运动。那像娃娃哈，她包括呢，你知道吗？娃娃她也前2年回来，我们也是在聊天，然后我就捏她这里，你知道吗？哈，捏她这里。这块肉是硬的，它还有腹肌，你知道吗？所以我说娃娃是怎么做到，天天游泳，每天大概游1-2小时了，然后还有跑步，还做健身房，所以它就是不没有间断的做这个运动，所以你就是我说罗马不是一天造成的，对啊，还是要付出一点努力的。张庭她那时候也才30岁，她就开始运动，娃娃现在60岁，每天在运动，所以运动很重要。当然就是说他们都有特殊的喜欢吃某些东西啊，比如说胶原蛋白多一点的，好，那这些女明星像周慧敏，其实她也变化很少。我是觉得说，女明星的真的美容的秘籍啊，应该是只有他自己知道。如果说全部是天然的，我觉得很多人也不见得会相信的，因为现在医学这么发达。可是我觉得就是说心态，那个心态就是其实很多的女明星哦，我都觉得她们有点像小龙女，你知道吗？就是常常其实她们很多工作之外，她们就回家，其实关在家里面的太多女明星是这样，小龙女。所以我觉得小龙女啊，哈，笼子的笼是不是？小龙女是住在那个啊，住在那个冰洞里面啊，就可以冻你。所以我是觉得说一个心态，因为她觉得我就是大明星啊，我就是明星，我就是美女啊。你有时候这样催眠自己，然后你有时候就是做的很多的事情，就是可以美美的谈恋爱啊。心情愉快啊，赚很多钱啊，每天把那个钞票数一数啊，就会很漂亮。真的，对。但是我们看到这5位女明星当中，大家可能会觉得哇，不可思议的，应该还是潘迎紫吧？相信大家应该都有看过，那时候应该还有一些什么浴火凤凰，那时候还有一代女皇武则天，那时候就是美美的。不过过了这么多年，甚至应该快20年之后，感觉都没变哎。小医生就是要来跟你请教，如果已经是60几岁。的一个女性朋友好了，想要维持像潘迎紫这样的一个体态、这样的样貌，要怎么办得到呢？我想以体态来说，其实像年姐说的，她有在运动嘛，那运动来说是体态比较容易保持得住。那其实如果说脸要到这样子的程度的话，其实一些比较比如说或多或少，比如说用一些开刀，或者是用一些微整形的方式，其实是可以有达到这样的程度。对，但是要先强调潘迎紫，她是说她都没有动过一些可能，比如说医美啊什么，她都是靠自己就是天然维持的这样。其实有一些地方的话哈，其实我们这张照片其实可以看得出来哈，这些照片里面我们看到就是比如说像有一些女明星，她是可以把额头露出来的。是。就是把如果说真的有动一些开刀的手术的话，是额头那边比较会容易出现一些可能看到的痕迹。为什么？因为动刀可能都大部分从额头那边开始下手。有些拉皮的部分的话，可能会伤口会在那附近左右。那如果说额头的部分的话，可能要常常遮住一点的话，
就比较怀疑有可能有进行一些比较侵入性的这样硬要马上赶快把这个额头露出来，大家都可以想说头发那么多应该就很好遮了，我有条件可以去。所以相信你的意思是说啊，如果要从这个额头来观察说哎，这个明星有没有动过刀，额头是一个很好观察的一个点，就有时候以某些人的话动了之后是会比较容易看得出来。但是其实哦，如果想要让自己变美一点哦，你动过一些比如说微整形啊，这也无可厚非嘛。而且艺人本来就是要维持最好的状态。但是我就有一个疑问哦，那为什么人人都要追求不老呢？你看从这古时候大家都想要吃这一个长生不老药，老真的这么可怕吗？硬要这是什么心理？为什么不管男人女人都在追求不老这件事情？老它有三个可怕哦，第一个就是它会步向死亡，因为虽然我们早就有心理准备嘛，我们生下来就开始步向死亡的那一天，因为那是必然的结局，有一天一定会死掉。但是当你越来越接近它的时候，你就会有点害怕哦。然后尤其是当我们这个年龄，身边的人渐渐都走了以后，你就发现说，那是不是像就像有的朋友他们说哇，去吃那个什么酒席啊，或者是好像譬如说兄弟会啊，那聚餐越来越少人，越来越少人就一直走掉，那种感觉是很可怕的，好像难道会只剩下我吗？我什么时候轮到我这样？所以他是步向死亡的。另外一个老会失能，他人生就会失去了色彩，就是疾病。因为当我们这样子可以好好的时候，那我们都不珍惜。但是当大家都有经验，腰痛一下或哪里痛一下，你那里不能动的时候，你才发现说那里有多重要。比如说一根手指头很痛，你也不能戴眼镜，也不能洗脸，是好多事情都不能做。所以失能是一个很怕老的原因。只要失了能，比如说脚不能走，或者是任何一个部门失能，我们都会觉得天哪，我已经没有自主能力了，那就是老了。那接下来我怎么办？我要靠别人帮忙吗？那所以我们看着自己的老态，比如说老花眼也是啊，怎么看不清楚，觉得好难过，我不要了。其实还是心中的那恐惧比较恐怖，就渐渐都不行了。那男人尤其哦，的那个不行跟行的那种恐惧会非常的大。这样好，那另外一个老就是没有安全，没有新鲜感，因为我们历经了生活的历练，本来刚刚讲说这是好的，会觉得什么都懂，但是相对来说当你什么都看过了，比如说我啦，所谓的两性专家，什么样的男人我都看过了，没有新鲜感，就对什么都不感兴趣。一个男人从前面走过来，OK， 我们应该大概知道是什么样子了，就觉得没有什么好玩的，生活少了点乐趣。对，所以很有时候会有的老人会很无聊，我觉得啊，那个人生没有什么乐趣了。那所以这个没有新鲜感也是怕老的原因，但是这个其实都可以不要怕，因为它都可以突破的。当然照顾好身体啊，运动什么这些很重要，那不要有疾病这些的，但是自己要建立朋友圈啦，预防这些事情的发生，有人可以扶助你，可以帮助你，或者是说你可以把生活过得更好一点。刚刚那个我不能叫你年姐吧，你也是这么的年轻。对，常玉他讲的谈恋爱，如果我们怕麻烦，因为现在觉得年纪到了一定的程度，就觉得恋爱有点麻烦，我们就用我们的想象力，那只是那种精神上自己开心一下也是很有管用，很管用的。是，真的老有这么可怕吗？因为我们看到这个真的是经过这个研究调查，人在25岁过后，你肌肤的状况啊，还有身体机能哦，真的就会慢慢的走下坡。不过我们刚刚也听到很多这个，不管是这些艺人们，他们是如何来保养自己的。到底要怎么样让自己看起来更年轻呢？下一段节目我们就要请医师来告诉我们如何驻颜有术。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